徐妈妈，徐妈妈，你试试纯正蜂蜜，说不定能改善你的问题哦。野桂花蜜，好香的桂花香哦，整个喝下去真的是很舒服。银蜂蜜，银蜂蜜带有点酸酸的感觉，喝下去喉咙马上感觉到很舒服的感觉。椰子花蜜。甜味适中，凤梨花蜜，淡淡的凤梨香味，好好喝。每天喝 B Boy 180%纯正蜂蜜，越喝气色越好哦。